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澳洲老五，今天来为大家介绍一下在悉尼玩摩托艇的地方。摩托艇呢需要用车通过这种专用船架来拖着运输，然后在水边通过这种坡道来放到水中。摩托艇驾驶呢必须要有摩托艇的执照，那么需要有1天的学习，并且通过一个安全的理论考试才可以拿得到。摩托艇的驾驶呢不复杂，比较简单，但是呢因为它的速度比较快，所以要注意安全。它可以一个人玩，也可以呢，最多可以坐3个人，就像摩托车一样，后座上还可以坐2个人，就像是这个样子。那么悉尼的大部分水域呢是不可以开私人摩托艇的。那离着悉尼市区最近的就是在机场附近的这个 Botany Bay， 下面这个地图中呢我会标出来，这是在悉尼最近的玩摩托艇的地方。好，我是澳洲老五，欢迎关注我的油管频道，澳洲老五，再见。